如何踩在运动装备的风头浪尖，如何掌握经典品牌的私密往事，如何锻造淘鞋买鞋的火眼金睛。吴才说，我说，你听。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吴才说，我是吴才先生啊。现在已经十月出头了 ，OK， 那距离很多学校，不管是中学还是大学，都已经开学快一个月了 ，OK。如果你在之前的九月份还没有马上进入开学状态的话，那么国庆节之后，你就一定要进入开学状态来进行这一个学期的学习了 ，OK。啊，那这一学年呢，很多我周围啊，经常联系我的人，观众里有很多是学生党，他们都会问一个问题说。哎，让我推荐几个比较适合学生党穿的鞋子 ，OK。那今天呢，我就给你精选了五双 ，OK。我觉得自己认为作为一个学生，非常适合你穿上它去学校的五双鞋 ，OK。The five best shoes for you to go to school， 就 go back to school。那首先呢，第一双鞋是 Jordan KO， OK。那这双鞋子呢，我会把后面的鞋子照片都 po 到画面这边啊。Jordan 1 KO 啊，这双鞋子的配色其实准确的讲应该叫酷灰吧，或者狼灰色比较准确啊。整个鞋子的颜色呢是这样一个啊，黑色加灰色这么一个鞋身，配一个白色的啊中底啊。其实啊，今年乔丹啊 Band 已经出了乔丹的一代，包括很快呢他要出扣碎篮筐。其实啊，那些鞋子特别不适合不是我们学生啊，那些鞋子特别不适合学生啊，因为它的价位太高了，而且啊，其实酷灰这个颜色很有那种学生时代的青春范，你要知道啊，不管是这样一个帆布的设计啊，还是这样一个，你可以想象配一个牛仔裤或者配一个校服，一样是很酷的。OK， 那其实我们抛去它的背后故事啊，抛去 OG 不 OG 不说啊。啊，我们单说样子的话，其实酷灰的颜色还蛮不错的。另外一个推荐它的理由呢，是因为啊，这双鞋子在 Nike 的官网是有打折的。OK， 我不知道中国打折是怎样，但是在 Foot Locker 啊，就是在国外的网站上，它的原价是170的样子，170刀啊，现在的话可能只有130，我估计在国内买的话，可能也就是六七百块的样子，或者五六百你就能买到这么一双 Air Jordan 1的鞋子，是非常经典的一代鞋子啊，你不用在乎它的配色，这双鞋子它帆布的网布透气性和啊柔软性都会好很多，所以第一双鞋呢就推荐 Air Jordan 1 KO。 OK， 第二双鞋呢给大家推荐的是 Nike Luna Tempo 2S 啊。那 Nike Luna Long 的鞋子呢啊，这一 Luna Tempo 这一系列呢都是以这样一个致青为啊亮点啊。其实如果你只买了一双 AG1 这双鞋子，它可能比较适合休闲穿啊，或者是啊平时走路穿，但是如果想有一定的锻炼的强度啊，或者说不要说锻炼强度，你想有一些小轻量的运动的话，这双鞋子其实一样非常棒的啊。我个人呢比较喜欢的是它的黑白配色，因为黑白配色比较好搭配嘛，而且是那种很简练大方的样子。它整个鞋子的鞋面包括鞋身都是以轻为主啊，它的鞋面只用了两层，透气性还不错。另外呢，它的鞋身上有飞线，所以包裹性还行。而且呢，它这样一个 Luna 的我比较喜欢它那个这一代 Luna 的原因呢，是因为它那个 Luna Long 的中底，你看起来它是有一层一层那样的线条，所以很有那种压缩的感觉啊，就给你看起来都觉得它那种减震很好的样子。所以呢，如果你在学生时代的话啊，年轻人比较活泼好动，是不是每天走的路又比较多的话，我还是建议你可以入这么一双鞋啊。有人可能会说，哎 ，Ultra Boost 的怎么样呢 ？Ultra Boost 的也不错啊，但是跟 Ultra Boost 比起来，这双鞋的最大的亮点依然是那三个字啊，性价比。 OK， 这双鞋子呢也在打折，我之前前两天每天逛 Outlet 都有看到这双鞋子在打折，可能300、400、500最多500你就能买到这样一双非常舒适啊，而且非常简单大方的 Nike Luna 的鞋子。 OK， 第三双鞋呢给大家推荐的是匡威的鞋子啊，今天推荐的匡威的这个鞋子叫匡威 Chuck Taylors 2S。 OK 啊，那我们小时候都很相信都已经非常很多人穿过匡威的鞋子了。匡威鞋子呢以它经典的帆布设计啊，可能可以说是帆布鞋的领军了，至今也一直是这样啊。还是有很多人独爱他的那样的匡威的帆布鞋。那 Chuck 2S 呢，他这个这一代的鞋子呢，它其实不光是这样一个数字的变化，不仅仅由一到二了啊。因为我们之前如果穿匡威的话，你会有以下几个体会啊，我说我个人的体会，比如说一个是它前掌的透气性不太好啊，就是前脚掌容易有汗。再一个的话，因为它是硫化鞋底啊，比较薄，所以呢就比较不太磨。再一个的话，硫化鞋底的另外一个坏处就是它的硫化鞋底。
有一点点硬啊。其实你如果袜子穿的比较薄的话，你会感觉到脚跟有那么一点点不舒服。所以呢，2S 它改进了很多啊，包括鞋垫啊，包括鞋舌。它首先第一呢，它是把 Nike 的 Luna Low 的鞋垫加在了这个鞋子里面。Nike 的 Luna Low 没错，就是我刚才推荐的第二双鞋啊。有了这样一个加厚的鞋垫之后呢，这个鞋子的减震性会大为好转啊。它都甚至有一点点运动鞋的元素在里面，你可以想想。这是其一，有了露娜之后，这双鞋子舒适性大有提高。再一个的话，它的鞋垫啊，它的鞋舌啊，我们知道啊，你如果穿高帮的帆布鞋的话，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就是，匡威的鞋子你会发现它的鞋舌它老是左右跑，特别痛苦，因为它那个鞋舌中间没有一个锁定扣 ，OK， 两边也不像运动鞋一样啊，有那种一体化或者袜套式设计，所以呢，小时候穿上的时候经常会觉得说啊，它老跑，很没有办法啊。这一代的话，它做了一个改进啊，它的鞋舌是可以锁定在鞋身上的，所以它的鞋舌也不会再跑了。再一个的话，它鞋子的内里的材质也有了这样一个加强，所以这个鞋子整体穿起来啊，非常的不错。当然了，它的外观还是保留了匡威一贯的这样一个啊帆布鞋的设计。同样的，这个鞋子配色，我个人啊还是比较喜欢黑白色。那第四双鞋呢，就是 Ultra Boost， Adidas Ultra Boost。我今天没有把那鞋穿起来啊，我这 Ultra Boost 是我今年穿的最多的一双鞋。OK， 相比于 NMD 呢 ，Ultra Boost 不管从它的功能性、保护性、舒适性方方面面啊，我甚至把它评到了2016年度 Top One Sneakers。OK， 我在我之前的评测里已经说过了，就是我最为推荐的一双鞋。如果你2016年一定要买一双鞋来做日常穿着的话，一定是 Ultra Boost 的，因为相比于 NMD 呢，它的这样一个运动性能会更好一些。OK， 另外呢，这个鞋子它可能价格不太高了啊，不是不太高，价格不太低了。OK， 它的鞋子可能现在要卖到怎么着也得1000块吧啊，所以呢，我把它放在第四位来推荐的原因呢，就在于此啊，因为价格是学生啊一定要考量的一个因素。当然了这个鞋子我已经介绍了很多遍了这一期，而且各种配色，所以呢相信你如果一直关注我的视频的话，我就不需要再说更多，你就知道我为什么推荐 Ultra Boost。如果你还觉得我推荐的上面四双都不够屌、不够有面子的话，如果你是一个高富帅或者你是一个白富美的话，你想穿的跟别人不一样，你想有一个更高的回头率的话，我给你推荐的叫白水泥 ，OK Air Jordan 4。OK， 乔丹今年呢，你知道有出了一个元代的屁股啊，白水泥啊，这双鞋子呢，已经不像年初上半年它刚出来的时候被大家炒那么火了啊。OK， 很多人很多鞋商也跟我聊，我发现他们都砸了很多这样的鞋子，而且都玩砸了，你知道吗？因为好像市场的需求量没有他们预期的那么高，所以现在这双鞋子在减价出售。没错，乔丹五元代 OG Original 的四代 ，sorry 在折扣出售 ，OK， 那可能网上现在很多哪怕是他自己倒鞋的，他也已经开始处理这双鞋，这双鞋子价格现在已经低于原价在卖了这是一个非常有收藏意义的鞋子。你说我可能无参数整个评测第一双乔丹的鞋子就是这一双鞋，所以这双鞋我个人还是蛮推荐的。它整个一个全白的配色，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穿起来都是非常干净干练的这么一个配色，而且这是一双有收藏价值的鞋子如果你不懂乔丹的鞋子的话，2016年度相比于其他那些高不可攀、高屋建瓴的那些鞋子这双鞋子是一个正在被人们忽略的一双鞋子，所以呢这现在是一个不错的入手时机给你一个参考价格1200块人民币。如果你能买到的话，穿上这双鞋去学校一定是很有面子。 OK， 以上就是 The 5 Best Shoes Game the suggestion， 希望你可以穿着它去学校。OK， 这五双鞋呢，也可以说是2016年度我作为一个稍微懂一点点鞋子的人给一个稍微不太那么懂鞋子的学生党给你们推荐这几双鞋子。这双鞋子都低于原价，而且都是非常棒的鞋子。OK， 都可以胜任你日常休闲运动或者装逼所用。 OK， 所以呢以上五个鞋子的建议给大家，如果大家还有什么想跟我交流的，欢迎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欢迎订阅我的频道跟我互动，我们下期拜拜。